大家，欢迎北鱼，欢迎偷走月亮的路，欢迎胡萝卜，欢迎苏婉熙，欢迎点点绿，欢迎没头发，欢迎爱妞妞。今天是不是很准时，姐妹们？啊，干嘛呀，来福？你干嘛要把我的窗帘打开？欢迎大家，欢迎三月，欢迎优越妈咪，欢迎小迷妹，欢迎亮晶晶，欢迎 Lucky， 欢迎三月，欢迎姐妹们来播，先给大家发个福袋。你们是不是都放假了呀，姐妹们？今天还会有人看我直播吗？其实我今天想直接放假来着，但是我一想，我昨天都没有跟你们请假，今天肯定很多人等我，今天还是播吧。欢迎大哥，来了的宝贝打个来了，让我演示一下好不好，姐妹们？萝卜的话刚刚开播，哎呦，你们好多来了，欢迎大家！鸡翅出差回来了，宝贝，他今天在重庆。他今天在重庆，然后他明天开始放假。欢迎下雪，半个月没看，感觉胖了是不是？确实，不过我过两天休息，我如果不直播的话，就会稍微瘦一点点。哇塞，4000人了，真的假的？今天你们没休息吗，姐妹们？我感觉大家应该都出去玩了吧？欢迎大家，点了7000多人了，这个流量比我想象的好多了。吃的是啥？吃的是彩椒，宝贝，这个是彩椒。妈呀，快1万人了，什么情况？我刚开播，宝贝，2分钟，怎么就1万人了？天呐，欢迎大家！晚上好呀，姐妹们，喜欢看美食主播的可以点点关注，好不好？上热门了啊！真的假的？换菜好嘞，马上换，宝贝，马上换。是不是因为今天没人直播呀，所以把我弄到热门上去了？来，姐妹们，我们来换个菜吃。1.4万人了，欢迎大家。你们猜，宝贝，今天可以上多少人？我其实想了一下，今天可能最多上个1万多人就很不错了。来，希望我今天不要出状况。来，姐妹们，吃过我的流量密码吧，再给大家发个福袋。你是平台推过来的，姐妹们，你们都是那个主页过来的还是热门过来的，宝贝？可不可以跟我说一下？我真的上热门了吗？来，姐们，吃个这个流量密码。哇塞，那这个好好吃啊！我以后就做这么厚的，这个厚的刚刚好。热门刷过来的，天哪！谢谢抖爸爸，谢谢抖爸爸给我的推流。姐妹们，今天是国庆假期的第一天，祝直播间的姐妹们全部都双节快乐，发大财，行大运，好不好？我喜欢看美食主播的可以点点关注哦。来吃一个这个，哇塞，好冰啊！今天这个好冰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我自己做的流量密码，宝贝。这个是萝卜自己做的流量密码。有知道是啥的宝贝帮我打一下好不好？3个字的东西做的。换一个东西吃吧，姐妹们，今天这个太冰了。我今天本来就有点拉肚子，我们等一下再吃好不好？我们先来吃点热乎的。2万人了，欢迎大家！天哪，2万人了，欢迎姐妹们！来吧，宝贝，不墨迹了，我赶紧吃这个全军出击，来吃我们的全军出击了，好不好？
哇，今天有点辣，今天稍微有点辣，宝贝，这个是今天的新朋友。哦，这是小米辣加多了，有点猛。哇塞，好爽啊！欢迎大家，天呐，2.5万人了！晚上好，宝贝们。给大家做个自我介绍好不好？直播间的姐妹们，首先祝大家双节快乐。然后萝卜的话，不是，我叫萝卜，然后我是98年的，来自内蒙古的一个女生，现在重庆创业做美食主播。大家不讨厌我的可以点点关注好不好？欢迎姐妹们。好多人呀，今天比我想象的多了一倍，姐妹们。哇塞，2.8万了，慢点吃，好嘞。好的。我一激动一紧张就会加速 ，sorry， 姐妹们，我慢一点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哎呀，3万人了！天哪！帮我截个图吧，宝贝。10月的第一天，纪念一下10月的第一天上了3万人，又是一个好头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姐妹们。马上换菜好不好？换个菜吃。等一下，姐妹。今天这个东西有点多，我的桌子有点满了，放不下了。因为萝卜的话是自己做直播的，没有团队，姐妹们。然后我一个人还要换菜，还要自己弄电脑这些，稍微有点慢 ，sorry。来，我们吃一个这个好不好？哇塞，好紧张呀！来，姐妹们，吃个这个，这个是肉竹笋，宝贝，你们可以猜一下包的是什么？哇，今天包的好扎实哦。好好吃，里面包的是虾滑，姐妹们，里面包的是虾滑。哇塞，多蘸点调料。而且这，哎呀，怎么掉出来了？今天这个宝贝烤的太过了，它自己都溜出来了。欢迎大家可以聊聊天，好的，宝贝。因为我觉得大家这个时间刷到吃播应该都是比较饿，如果我吃的太慢的话，大家看的不过瘾，是不是？没关系，姐妹们，你们看的过瘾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来，给你们吃一个这个牛油果冻。哇，这个好香，宝贝，这个特别香。我看好多宝贝看我吃这个，他们想自己买来吃，你们千万不要吃，宝贝，因为这个太胖人了。我最近这1个月胖了5、6斤，我感觉就是吃这个吃的。而且我一天才只吃3个，但它很香，特别香，姐妹们。慢一点，好嘞，好的，宝宝。这个现在这个速度应该很慢了吧？
超级好吃。哎呀，这个没熟。哎呦，我刚刚那根有一根没熟，姐妹们 ，sorry， 不好意思，下次烤的久一点好不好？欢迎大家，姐妹们，直播间2.7万个宝贝。谢谢大家点进萝卜的直播间，我给你们发个福袋好不好？我自己买的小米手环10，宝贝，200多块钱一个，萝卜自费买的。大家不讨厌萝卜的都可以点点关注参与一下好不好？欢迎大家！27万粉丝了吗？真的假的？真的吗，宝贝？涨了1000个粉丝吗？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关注！天呐，腻死了吧？它也不是腻，是腥，宝贝。那个东西，它如果不熟的话，它是很腥的，很腥很油的。不说了，一会儿影响你们的食欲了，一会儿影响大家的食欲了。反正不好吃，谁给我做美食？现在我的这些食材，大部分的话是我妈妈帮我做的，宝贝。虽然我现在没有团队，但是我让我妈在老家，从老家那边过来，然后来帮我做直播了。我现在吃的一些东西都是我妈妈帮我做的，但是我妈妈的话就是比较会做饭，但她不会弄电脑呀，电脑这些还是得我自己个儿弄。欢迎大家！哇塞！老铁，这个还带着冰呢。我换一份儿，姐妹们，这一块还带着冰呢。妈，你再帮我从那个冰箱里面拿一份儿。妈，你再从冰箱里面帮我拿一份儿。不，就是那个毛肚的那个3拼，你去冰箱里面帮我拿一份，冰箱里面不要从冰柜里面拿，冰柜里面都是带冰的，我吃不了。对，毛肚3，就是毛肚那个和贡菜的那个盒装的。我服了，因为这个节目我们最近那个商家嘛，以前都是不给我寄样品的，最近因为我流量比较好，他给我寄样品寄的有点勤，然后我冰箱放不下了，我就放到冰柜了。冰柜里面冻好之后，我妈不太了解，然后她没有化冻成功，没关系，我们换这份吃，宝贝，这份是解冻好的。这份是解冻好的，没关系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，宝贝，因为我今天的话就是国庆的第一天嘛，假期的第一天，我的话就是觉得卖货也不用一直卖，我们就聊聊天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聊聊天。今天不会一直讲品的，姐妹们，所以出现点小情况，这也没关系，宝贝，没关系的，好不好？你们觉得没关系就行，我反正觉得没关系。好，可以，一会儿我来弄就好了，谢谢。好，欢迎大家来吧，吃个毛肚。我男朋友呢？我男朋友今天在上班。因为我宝贝，我现在还没有请助理嘛，所以说，一个人直播的时候要干的事情稍微有一点多，一袋多少毛肚？今天一包的话，一单是3包毛肚，宝贝，今天是盒装的，一盒里面有3包毛肚。有孩子吗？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的，宝贝？主播虽然是98年的，但是主播已经有4个小孩了，姐妹们，不是2个小孩，我已经有4个小孩了。对，之前2包，然后我们今天宝贝真的是最后一天卖3包的机制了。国庆假期回来之后的话，我们都是卖那个800克的，800克2包的了，好不好？今天拍下还是给你们发3包的，3包毛肚。然后我明天的话，姐妹们也要休息一下了，所以今天应该是最后一场直播。等我们再恢复直播，就是到手800克，800克其实也很划算了。
4个小孩，对，后面就趴着一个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，可能眼睛比较尖的能看到，眼神比较好的能看到，后面趴着一个，地上趴着一个，外面还有2个，一共是4个。吃播做了多久？你觉得我吃播做的好不好，姐妹们、宝贝们？你们觉得我这个吃播做的好不好？我现在人数算不算多？现在直播间有1.7万人。感觉还行，是不是？因为我已经做了2年了。我直播已经做了2年了，宝贝。2年了，我才做成今天这个样子。以前的话，直播间的流量最多就是2、3千人，就从上个月开始才好一点。没有了吗？谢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姐妹们。拍了的宝贝，给你们看一下一份多少东西，好不好，宝贝？平时姐妹们，我们就是2包千层肚，今天拍下会给你们多送1包，到手3包千层肚，一共是1050克，还有1包贡菜，还有3包调料，盒装的给大家升级，顺丰或者是京东冷链发货。粉丝挺多的，我现在这些粉丝姐妹们有1半都是这2个月的时间涨的。所以真的很开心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如果不是宝贝，你们每天来看我直播，我肯定做不到今天这种程度，我就出去找班上了。说实话，因为前段时间流量太差了，然后赚的米太少了，供不上我的日常开销。我日常开销的话要7、8K 都不够，然后我就想说出去找个班上，结果流量就突然好起来了。谢谢大家。所以不讨厌萝卜的可以点点关注，好不好？不用一上来就买东西们。现货吗？今天没有现货，宝贝。哎，怎么又没了？今天虽然说发货慢一点，但是是我们最后一场做1050克的这个机制，宝贝。过完节以后回来，我们就是800克，还是卖800克的，它这个机制就不做了，商家不做了。一天7到8K， 你在想啥呢？我说我的日常开销，宝贝，我的日常开销。1个月7、8K 已经很多了。看一下一份多少，等一下就给你看，宝贝。这个把我盘里的吃完，然后我再给你们拌一份看一下，好不好？买食材要花钱，不是？我没有算直播的那个支出，宝贝，这是我平时自己的开销，生活上的开销，给我妈妈和我姐姐的生活费，还有养4个小孩，还有我自己的吃喝拉撒，加起来是1个月7到8K， 宝贝，加起来是1个月7、8K， 不是1天哈，姐妹们，怎么可能1天呢？哎，你刚那个盘呢？哇塞！姐们，再给你们拌一份看一下分量好不好？